这是他的一个花园，那边又是两个教堂。我从那边走过去啊，就能到会跳舞的房子了。看来我的方向啊判断的没什么问题，只是它这个地方是高低起伏的山路，所以有的时候看不着它那个河在哪儿，你知道吧？这公园挺大，但是啥也没有啊，秃秃的一片。